幼儿园唐诗必备30首，登鹳雀楼唐王之涣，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，春夜喜雨唐杜甫，好雨知时节，当春乃发生，随风潜入夜，润物细无声，野径云俱黑，江船火独明，晓看红湿处，花重锦官城，寻隐者不遇唐贾岛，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，只在此山中，云深不知处，春晓唐孟浩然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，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，江南逢李龟年唐杜甫，岐王宅里寻常见，崔九堂前几度闻，正是江南好风景，落花时节又逢君，望月怀远唐张九龄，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，情人怨遥夜，尽夕起相思，灭烛怜光满，披衣觉露滋，不堪盈手赠，还请孟佳期，绝句唐杜甫。两个黄鹂鸣翠柳，一行白鹭上青天，窗含西岭千秋雪，门泊东吴万里船，江雪唐柳宗元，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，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，忆江南唐白居易，江南好，风景旧曾谙，日出江花红胜火，春来江水绿如蓝，能不忆江南，悯农唐李绅，春种一粒粟，秋收万颗子，四海无闲田，农夫犹饿死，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，草堂白居易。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，远方清古道，晴翠接荒城，又送王孙去，萋萋满别情，咏鹅唐骆宾王，鹅鹅鹅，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波，江南春唐杜牧，千里莺啼绿映红，水村山郭酒旗风，南朝484，多少楼台烟雨中，五岁咏花堂陈志贤陈之璇，花开满树红，花落万枝空，唯余一韵在，明日定随风，清明堂杜牧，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，借问酒家何处有，牧童遥指杏花村。